你欺骗所有观众的泪水，退出这个舞台。笑话，韩红老师，你这话说的，冰冻三尺非一日寒，能把你眼泪唱出来，这也是一种技术，对吧？啊！如果靠骗能把眼泪骗出来，啊，来来来，你把我眼泪骗出来试一下。不服没关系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就用一首老歌，同样把在座的所有观众朋友眼泪我给他唱出来，当然也包括你。只要你敢听到最后，我保证把你眼泪给唱出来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夜幕降临，孤独开始陪伴，遥远的你有没有看见？昔日的时光不再有缠绵，留下来只有空虚和思念。回首过去，甜美浪漫爱恋，美好回忆浮现在眼前。如果用金钱能买回昨天，绝不会让你我割手一边。失去了你，我也痛彻心扉，活下去的勇气早已成灰。你说过未来生活一定很美，可老天还是让我们的梦破碎。你永远是我心里的挂牵，斗转星移也不会对你改变。你的音乐